经常有宝妈说，宝宝每次咳嗽咳的都要喘不过气了，再加上广告上整天说孩子咳嗽就怕咳出肺炎，所以很多宝妈都会马上用止咳药来止咳，结果宝宝的咳嗽可能止住了，但没好2天就又开始咳了。其实这就是因为遇到咳嗽时，宝妈学会找准咳嗽原因是关键，而不是盲目的止咳。因此，今天欧阳就带大家来了解一下有哪些宝宝常见的不同类型的咳嗽吧。1. 不同症状的咳嗽，护理方式也不一样。01感冒咳嗽，咳嗽特点，如果宝宝是由于感冒导致的咳嗽，基本上是全天都在咳，但白天咳嗽会明显比晚上频繁，并且这个阶段宝宝咳嗽会伴有鼻塞、流鼻涕症状，当这些症状缓解后，还会持续3到5天的咳嗽。护理方式 A. 宝妈们切记不要强迫咳嗽期间的宝宝进食，因为宝宝本来就不太舒服，这时候不愿进食又强迫宝宝吃，就很容易引起积食，而且积食会伤脾，脾虚则生痰，宝宝咳嗽期间本来就会生痰，现在积食以后痰液的来源就变得更多了，而这些痰液又无法及时的排出去。B. 感冒初期的干咳期，宝宝还不会产生痰液，可以先观察1-2天，不建议立马给宝宝服用止咳药。02过敏性咳嗽，咳嗽特点，过敏性咳嗽最大的特点就是会反复咳嗽不停，经常是晚上睡前咳，半夜醒来咳，早上醒来咳，通常以干咳为主，发作具有一定的季节性，很多宝宝是接触冷空气或过敏源后发作。护理方式 A. 要注意给宝宝补充足够的水分，按照少量多次的频率，如果宝宝还比较小，就要保证吃母乳或配方奶的量，同时补充温热的白开水。B. 避免过敏源，平时一定要对开窗换气，及时除湿，如果是从公共场合回家后，要及时清洗双手，避免接触到过敏源。C. 要让宝宝保持稳定情绪，避免出现大哭大笑的激动情绪，引起宝宝咳嗽。P.S. 如果是存在家族哮喘时或其他过敏疾病的，发现症状早期，一定要及时就医。03肺炎引起的咳嗽，咳嗽特点，肺炎引起的咳嗽超过3天以上，以干咳为主，一直反反复复的干咳，时不时出现痰鸣音，咽喉部还伴有呼噜声，但咳嗽是不会咳出肺炎的，这个误区宝妈要注意。护理方式 A. 肺炎期间饮食清淡，米粥烂面条为主，适当补充水分。宝妈可用拍背排痰法给宝宝缓解咳嗽，先用左手扶住宝宝的腋窝，右手空心掌或者空心拳帮宝宝后背1分为4，顺着宝宝肺的位置从下至上去拍，要注意力度适宜，不要太轻或太重，时间5到10分钟即可。C. 有肺炎后一定要及时去就医，如果必须使用抗生素时，宝妈也不可一味的拒绝抗生素，遵循医生建议即可。04气管炎性咳嗽，咳嗽特点，宝宝得了气管炎性咳嗽，早期会出现发热、咳嗽、鼻塞等症状，与感冒出现的症状类似，但在1-2天后就会出现呼吸紧促、咳嗽伴有痰声或黄色浓痰的较为严重的症状，要及时带着宝宝就医。护理方式 A. 翻身拍背，如果宝宝痰液较多时，可以采用上面提及的拍背排痰法来缓解。宝宝一旦出现气管炎咳嗽，是很容易发热的，但要是体温在 38.5 度以下时，可以在家采用物理降温，一旦超过 38.5 度，且宝宝精神状态不好时，宝妈要给宝宝使用退烧药或及时就医。05胃食管倒流引起的咳嗽，咳嗽特点，胃食管倒流引起的咳嗽，经常都是宝宝咽奶、吐奶或进食时打嗝时吐出的奶，会有一股明显的酸味。护理方式，宝妈要减少宝宝的喂养量，在每次喂完奶后，可以保持宝宝是直立或趴在宝妈肩上10到20分钟，
一般宝宝只要没有表现出特别明显的不舒服，就无需过多担心了。3种错误咳嗽护理方式，你中招了吗？宝宝每次咳嗽时，咳的都很难受，宝妈们都是着急又心疼，为了让宝宝更舒服，可能会立马喂止咳药或抗生素，有些还会兑梨水给宝宝喝，但这些护理方式并非正确的哦。不妨来看看下面这几种常见的咳嗽护理误区，宝妈中招没吧？宝宝咳嗽马上吃止咳药，经常有宝妈和我说，看到宝宝咳嗽就心疼的不得了，想着早点给宝宝用止咳药就能早点止咳，但事实上咳嗽本身并不是一种疾病，它是身体为了排出肺部痰液和分泌物的正常生理反应，是一种排异反应和自我保护的能力。因此盲目使用止咳药只是止住了咳嗽声，但宝宝肺部的痰液还是堆积在体内，并没有解决咳嗽症状。这也就是平常宝妈说的我家宝宝咳嗽好了，但过2天又继续咳的现象，而且药物都是寒凉的，宝宝吃了会造成脾胃更加虚寒，而脾虚生痰，不仅不利于排痰，反而还会延长宝宝的病程。所以咳嗽了立马给宝宝吃止咳药，只是单纯止咳治标不治本，更有可能伤害宝宝柔嫩的肾脏器官。感冒咳嗽就要用抗生素会好得更快。宝宝感冒其实是很常见的，但很多宝宝都是因为病毒感染造成的，使用抗生素只是对细菌感染才有效，对其他原因造成的咳嗽并没有效果。还有的宝妈看着吃药没有缓解，就选择输液，但最后反而导致宝宝咳嗽更严重了。咳嗽了就喝大量糖梨水止咳，老一辈的人观念就是咳嗽了就喝糖梨水止咳。事实上，咱们是不建议给宝宝吃喝糖梨水的，因为梨子属于凉性水果，宝宝吃了后还需要脾胃去温热，给脾胃造成更大的运化负担，再加上脾虚生痰，反而会加重宝宝的咳嗽症状。宝宝咳嗽伴有这4种情况，要立即就医。一般来说，宝宝咳嗽都是不需要立马就医的，但宝妈一定要记住，出现了以下4种情况就要赶紧去。1. 呼吸急促，一般宝宝在肺部感染不严重的情况下，咳嗽时呼吸是平稳有规律的，因此一旦出现了呼吸急促的状况，就证明宝宝肺部感染较严重，需要及时就医。那么如何判断宝宝是否呼吸紧促呢？主要是看呼吸频率，一般是指1分钟完成了多少次吸气加呼气。5岁以内的孩子呼吸频率超过60分一次时，带宝宝去；5岁以上的孩子呼吸频率超过50次每分，也要及时就医。2. 面色发青，嘴唇发干，如果宝宝肺部的换气功能下降，血液氧气含量减少时，就会出现面色发青，嘴唇颜色较干，也要尽早就医，检查病因。3. 鼻翼扇动，宝宝在健康状态时呼吸，鼻孔是不会伴随呼吸扩张的，但因为咳嗽导致的呼吸困难，鼻翼就会有扇动。4. 咳嗽时间过长，如果宝宝的年龄是3个月以下的，或是咳嗽已经超过3周时，就要考虑是慢性咳嗽了，需要尽快去检查。其实宝妈们平常在家护理咳嗽宝宝，除了要避免积食，每顿吃7到8分饱，不吃油腻辛辣海鲜的易生痰的食物，宝妈也可以采取绿色健康的护理方法，给宝宝推拿加贴足贴，来帮助宝宝更快的排痰，让咳嗽更快好起来。虽然咳嗽并不是一种疾病，只是一种症状，因此通过宝妈在家的日常调理，给宝宝补足阳气，这样宝宝在遭遇病邪入侵时，才会有足够的能力去对抗。但还是要注意，宝宝感冒咳嗽时，如果精神状态不好，咳得上气不接下气时，就要及时带宝宝去检查有无其他病情，以免耽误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